直到看了这集，我才发现，原来隔壁大婶才是蜡笔小新里的隐藏富婆。因为每次大婶总会收到亲戚朋友送来的贵重礼物，并且她也会很慷慨的给小新家分一些。而这次她为小新家送了一个超大的西瓜。那我们就不客气了。真是太好了！快到发薪日了，妈妈只能买便宜的点心给我吃。废话少说。于是美伢接受了大婶的好意，等将西瓜搬到家里之后，小新提议赶紧切西瓜来吃，但美伢认为应该先放冰箱冷藏，等晚上再吃。可问题也随之而来，美伢发现冰箱里早已塞得满满当当的，这样的话西瓜就放不进去了。事已至此，美伢让小新一起帮忙收拾冰箱，为西瓜腾位置。如果想快点吃西瓜，就来帮忙。真是伤脑筋呢。随后美伢打算将冰箱里的东西拿出来，然后再按照保存期限进行分类。趁着这个空隙，小新本打算偷偷将青椒给丢掉，但美伢一眼就看出了这小子拙劣的演技。在那之后，美伢又发现了一大堆过期半年的调味料，看到每个瓶瓶罐罐都只用了一点，小新认为这样实在太浪费了。因为特价就一次买了好几个，所以没用完就不小心留下来了嘛。又出现了美伢风格，你很啰嗦啊！很快冷藏室的东西已经清理干净，但让小新没想到的是，要丢掉的东西居然有这么多。正当小新要兴师问罪的时候，美伢连忙转移话题，提议先切西瓜放入冷藏室。随着一刀切下，看到饱满多汁的西瓜，小新迫不及待就想尝尝。然而美伢还是觉得冷藏之后更美味。今天就整理到这里为止吧。这就是问题啊！一直往后拖延的美伢风格，然后冰箱里就会堆满了过期食品。听闻美伢也是羞愧难当，只好继续着手整理蔬菜区，结果却翻出好几包即将要过期的饺子。但就在这时，美伢发现里面居然有个用报纸包着的不明物体，因为生怕打开之后会看到可怕的东西，美伢让小新帮忙拿出来。此时报纸突然打开，从中掉出一条内裤，正好砸在小葵的头上。小新这才想起，今年暑假因为天气实在很热，所以他灵机一动，打算把内裤冻冰凉再穿。没想到放着放着就忘了。晚上广志刚洗完澡，就发现今天居然吃大餐，因为快过期的东西实在太多了，所以美伢将全部东西一次性都煮了，并将今天定为野原家的马上吃日。野原家绝对不能浪费食物哦！哇，其实我们家已经浪费很多了哦。没什么啦。虽然一家人吃完了全部的东西，但因为吃得太撑，最终西瓜也没有吃上。坊间众人怎么也想不到，幼稚园里居然出现两个小爱，双方为了争夺小新还不惜大打出手。 AI 哪懂得什么是爱啊？当然懂了，因为 AI 就是爱的意思。这好像时代剧出现的场面。这天，小爱刚来到幼稚园，正南连忙跑过去迎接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眼前的小爱只是个智能机器人，而真正的小爱现在正坐在豪车里面观察。原来这是座椅女家新开发的600万智能机器人，它不仅完美学习了小爱的行动和讲话方式，而且还有自我学习的能力。而他们之所以派出机器人小爱来上学，只是为了测试同学们能否发现这是个冒牌货。正南，你真不体贴！现在阳光很强哎，你想让我被晒晕吗？抱歉，我现在就去帮你找阳伞。看到正南被随意使唤，妮妮上前想要跟机器小爱理论几句，然而机器小爱的注意力完全都在身后的小新身上。此时看到小新趴在地上模仿被丢弃的手套，小爱直呼这是个天才的想法，然而机器小爱却完全搞不懂意思。模仿掉在地上的工作手套 ，AI 机器人完全搞不懂小新少爷的天才想法。看来连 AI 机器人都无法理解小新同学的想法呢。由于搞不懂小新的脑回路，机器小爱直接被整蒙圈了。此时真正的小爱跑过来，打算告诉众人事情的真相，但此刻机器小爱也被小新的魅力折服，甚至有了自主意识，想要取代小爱。你的工作现在已经结束了，哼，你的工作才结束了呢。看到对方如此蛮横，小爱给了机器人一记耳光，怎料这对机器人而言是不痛不痒的事情。随即机器小爱便发射雷射光线反击，好在小爱轻松便躲了过去，随后双方便扭打在一起。此时不明缘由的众人吓得连忙逃窜，而就在这时，黑鸡也及时赶了过来。由于两人混在一起，大伙都分不清谁才是真正的小爱，但好在黑鸡在机器人的脖子上设置了紧急停止按钮，可结果却摸到了真正的小爱。此时两人又为了争夺小新扭打起来。此时看到小新痛苦的表情，小爱主动放开了手。你太天真了，爱一个人就应该尽全力抢过来。是对付坏人的天机。此时机器小爱拽起小新打算远走高飞，结果无意间踩到了房顶的手套。虽然机器小爱凭借灵活的身手落地，不过却被摔下来的小新意外按中了停止按钮。看到智能机器人如此危险，
黑鸡打算带回去重新研究。而经历刚刚的事情，小爱对小新也是好感倍增。此时找到遮阳伞的正南也折返回来，完美错过了这场好戏。这是风间最纠结的一天，由于风间妈妈给风间做了个可爱屁的造型便当，导致风间不敢拆开便当来吃，绝对不能让别人看到这样的便当。这天中午，幼稚园的小朋友都在展示各自的造型便当。此时，妮妮拿出妈妈为她做的小兔子便当，向伙伴们炫耀。由于便当实在太可爱，妮妮都舍不得吃，于是小新拿了块香肠浅尝一口，发觉味道依旧很馋人。而妮妮却注意到小新这小子刚从厕所里出来。小新，你洗过手了吗？昨天洗过这只手了，所以今天只洗这只。此时风间表示他才不想要这种小孩子气的造型便当。这时风间想起早上出门的时候，妈妈告诉他今天的便当是风间最喜欢的东西。风间本以为会是牛排或者怀石便当，没想到打开盖子的一瞬间却傻眼了，原来妈妈给他做了一个可爱屁的造型便当。风间连忙将盖子盖上，好在伙伴们都在议论便当，所以并没有发现。可爱屁的造型便当，好开心哦，实在太开心了。可是妈妈，我不能在别人面前吃了。此时风间的内心陷入纠结，如果被阿呆众人知道的话，那自己苦心经营的精英形象将荡然无存。更麻烦的是小新，依照小新的个性，肯定宣扬的整个幼稚园人尽皆知。此时妮妮询问风间的便当是怎样的造型，看到风间一脸慌张的表情，小新认为那肯定是不能让别人看到的便当。该不会是我的造型便当吧？风间连忙转移话题，询问阿呆是怎样的便当。于是阿呆拿出了自己亲手做的造型便当，随后在上面涂上番茄酱。此时风间灵机一动，于是向阿呆借来了番茄酱，打算在上面涂上番茄酱掩人耳目。但身为可爱屁的忠实粉丝，风间始终下不去手，结果一不小心就将番茄酱挤到脸上。真是的，风间，吃饭的时候要多注意一点礼节了。为了缓和气氛，正南拿出自己的便当给伙伴们看，你看，是我的造型便当，开玩笑的啦。没想到气氛瞬间就降入冰点。此时小新打开自己的便当盒，由于美伢今天又睡过了头，所以小新今天的午饭只是一份泡面。这时风间灵机一动，于是主动要求帮小新泡面。随后风间带上便当，打算带去外面吃掉。然而这一切都被小新看在眼里。你为什么带自己的便当去？就在风间不知如何是好的时候，吉永老师让风间将泡面交给他去处理。结果和小新在争抢过程中，风间的便当掉在了地上。风间真是太好了，这样不怕没有午餐吃了哦。是啊，等一下，一点也不好啦！你竟然把妈妈特地帮我做的可爱屁！没有，没什么啦。托了小新的福，风间的可爱屁便当最后才没有被伙伴们发现。小新只是按动了鼠标的按钮，没想到电脑就能帮他生成各种独特的发型，而小新还打算把这玩意整成绿的，然后做个狂野的爆炸头。应该要留1年左右的头发才有办法办到。那根本什么也做不到嘛！你们的服务真差劲。周末的这天，美伢带着小新兄妹去超市买东西。此时她注意到前方新开了一家儿童美容院，可还没等她反应过来，小新就被招待小姐姐吸引，于是就跟着小姐姐往店里走去。美伢见状连忙上前阻止，怎料店长带着店员集体出来迎接。此时小葵也瞬间被眼前的帅哥吸引住，小新也对店里的装饰非常感兴趣。小新，还是下次再来吧。我会帮你看着小孩的，请你慢慢去买东西，再过来吧。之后，店长表示今天是开业酬宾的日子，价格只需要日常的1半，而且今天在店里消费还会附赠一张下次使用的半价优惠券。看到这家店的福利不错，美伢便将孩子们留在店里，然后自己去超市买东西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小新被眼前的电脑吸引，随后在小姐姐的操作下，这颗马铃薯也生成了各种独具创意的发型。可是每种发型都还好而已。这个挺撒野的，不错哦。是狂野吧？不过可能有点困难哦。就在这时，小新相中了一款绿色的爆炸头，于是拜托小姐姐做这个发型。但小姐姐表示这种发型至少要留1年左右的头发才办得到。眼见如此，小新觉得这家店的服务真差劲，这让小姐姐很是无语。此时店长走了过来，表示小新还得是这颗马铃薯的造型最帅气。真的是这样吗？对吧？是啊，非常适合你，超帅的。紧接着，小新便带去洗头发，可等到理发的时候，小新发现居然是店长来给他剪头，这让小新很不高兴。与此同时的另一边，
小葵正坐在帅哥的怀里看故事书，此时帅哥被叫去给一个小女孩剪头发，看到喜欢的帅哥被带走，这让小葵很不高兴。更让小葵不爽的是，这个小女孩一边剪头发，还不忘转过身来嘲讽小葵，把小葵气得直接火冒三丈。而就在这时，小葵丢过来的玩具正好砸中了店长。等他反应过来时，店长意识到闯了大祸。很快，美伢也回到店里接孩子，却看到小葵闷闷不乐。小新手里拿着一套动感超人的玩具，此时店员走过来跟他鞠躬道歉。原来就在刚刚，店长那个失误，直接把小新的头剪坏了。第一天就遇上这种情况，我不要再应付小孩子了啦！店长。